你叫我什么？妈妈。长得倒是不错，可是脑子有问题。陈阿明，你喜欢陈阿明一年了。嗯？你怎么知道的？3:25去楼下买好饮料，在墙角等着。我怎么就信了他啊？哎，你怎么？回事？不好意思啊，要不我请你喝一杯？嗯。그슴시린기억만남게했나봐你真的是我儿子啊现在信了吧 Yeah 明天早上8:15到二沙岛公园等着记得一定要在右树第五棵树下哎麦子哎你也喜欢晨跑吗嗯行啊儿子我感觉我快要拿下男神了走啊我请你吃辣餐那就这里你别看这里地方小啊这里的东西可好吃了老板照旧哎紫薇好久不见了这个小店未来也在啊这么牛老板你认错人了我第一次来哦帮我带束百合回来姐我现在有事挂了啊人如果巧遇三次的话就会相信跟对方真的有缘所以今天是最后一次3 2 1好巧我叫紫薇我真的是从未来过来的哦好我和他也本应该在这里相遇但现在我要阻止这段感情发生好巧你好你是张阿姨介绍过来相亲的吧有病吧你大肚子还出来相亲搞定那个小姐其实我不建议你有孩子嗯其实我是虽然我们不能那个什么但是我一定会对你好的不用了哎别走啊还生气呢별을보면별이되나봐你谁啊哦不好意思啊孩子他妈跟我闹别扭呢对都是误会逗我玩呢你也挺大胆的呀挺个大肚子出来相亲啊有孩子就不能相亲了吗我不是这个意思啊我的意思是说能挽回就挽回嘛为了孩子那你还挺重感情的嘛这里有叫薛明的吗啊不好意思啊我先过去了嗯长得不错嘛做什么工作啊有房有车吗小职员没房没车没房没车你这条件出来相什么亲啊知道我坐过最差的车是什么吗宝马你这种条件怎么好意思出来相亲啊浪费我时间亲爱的哦你怎么来了、嗯、来这就是姐姐吧姐姐哦对以后我们一家四口应该会很幸福的谁跟你一家四口啊神经病啊你胆子也挺大嘛这种条件也敢出来相亲合作愉快你这肚子啊小职员麦总监薛总合作愉快软饭吃得香吗哼还行吧哟那不是之前追你那富二代吗咱俩才刚分开多久啊就跟别人在一块了赶紧从了他吧啊把自己的女朋友往别人怀里推你还是个男人吗你别这样以后啊你傍你的大款我找我的富婆咱俩就别拖累对方了我和你住在连窗户都没有的隔板间我一个火腿肠我分成四份来吃的时候我下班我共享单车我都舍不得骑的时候我什么时候嫌你穷了
你感冒还没好啊？那就回去啊，在这丢人现眼干嘛呢？你不嫌丢人，我还嫌丢人呢。你真恶心。我总在每一个黑夜想你，就像自己傻的可以。怎么回事？没钱买药，只能认栽了。跟着他，总比跟着我等死强吧。你还是男人吗？钱能救他的命，我呢？我总不能在手术室里面对着医生说我爱他，这样又有什么用呢？我真的没有任何办法了。我跟他在一起这么长的时间，可是这一次这种，我真的没有任何办法，这样又有什么用？麦总，对不起啊，我刚才冒犯你了。你在这等着。软饭吃得香吗？以后啊，你傍你的大款，我找我的富婆，在这丢人现眼干嘛呢？怎么回事？没钱买药，只能认栽了。麦总，对不起啊，我刚才冒犯你了。你在这等着。麦总，钱已经送过去了，手术也安排好了。行，你先下去吧。医生，这里的人，这位病人已经走了。走了？什么时候走的？大概一周前吧。一周前？麦总，他们俩该不会骗你的钱？医生，手术顺利吗？恢复的还挺好的。那就好，我们走吧。麦总，辉盛那边持续打压，我们的资金链已经彻底断了。知道了。怎么办呀？现在有些员工不知道哪里听来的消息，都在传发不了工资。把公司最后的资金拿出来，工资一定得发。但是公司已经……麦总，你们这张卡里有100万，应该能帮公司周转的。这我不能说。我们当年欺骗了你。菲菲，你干嘛呢？吃什么呢？你放开我，放开我，我不想看你白天去做司机，晚上还要去送外卖，我不想看你这么辛苦。菲菲，我求你，你别吃这种东西，我们一定会有办法的。我撑不下去了。菲菲，我想到办法了，我们演一场戏吧，我们在麦总面前演一场戏，把你哥也叫上。哎，我来帮您。那天手术之后，菲菲的身体有点恢复了，我们就回了老家，但是实在是不知道怎么跟您解释，就不辞而别了。所幸这几年有点机遇，可算是能够报答您了。但是我之前给你们出的手术费也没那么多啊。这是利息，100万买我这条命很值。黎明的那道光会越过黑暗，打破一切恐惧。